根据的历程啊，就是一人自由、少数人自由、哎，简单多数人自由，但是绝大多数人自由，这是人类发展的方向。不以啊一个人、几个人能阻挡这个潮流。马克思之所以伟大，他实际就是因为他的历史唯物论，他预示了这个方向。尽管他并没有对社会主义的，并没有提出社会主义的理论啊，但是他预示了这整个人类发展的方向。所以为什么马克思能成为第一这个思想家，原因就在这个地方啊。一人自由，现在我们经常说这个一人自由的这个制度啊，实际上就是奴隶性的制度。真正奴隶性的制度，人才能一人自由，就一个人，其他都是奴隶，对吧？这个奴隶实际基本跟动物没多大区别。但少数人的自由，少数人的自由实际是封建主义的制度啊。简单多数人自由，那就是这个资本主义的制度，这样它看起来就是吧，它的这个竞选的模式啊，它就是简单多数人的自由。那么要实现绝大多数人的自由，只能走社会主义的道路啊，并且采取人民民主法治的这个模式。好，请下我们再来回顾，就是在半年前分享的，就关于这个政体的划分里面，这个关于奴隶制我不讨论，我们只啊这个从这个亚里士多德的这个这种两个主体划分所啊建立起的这个分析模型。亚里士多德他把这个一个群体中的人就分为两种，一个是统治者，一个是被统治者啊。但他的分类里面的话呢，先以这个统治者的多少啊分三类，同时又以这个统治者有没有德性又分两类，所以三乘二就等于什么，就等于这个六。所以这样呢，它是分为什么君主制啊和荐举制啊。那么这里说是叫一个人统治啊，一个人自由。那么贵族制啊，相对应的那个变态的就是寡头制，它是少数人统治，少数人自由。那么民主制它分为这个民主制那对应的变态就是平民制，它是强调多数人统治和多数人自由。就我们分析啊，这一种两举里划分的这种政治分类模式啊，它不能够很好的来解释现实。我曾经说过，在一个班级，你一个人一个班长你都不能够统治好这个班里面的同学，你更何况在一个国家，是吧，几十万几百万几千万几个亿，像我们中国是14亿人口。所以他这种简单化的统治与被统治的这个模型，尽管看起来很美，但在应用在现实社会的分析里面，它是这个不到位的。我们说一个好的理论是什么，它好的理论它有两条标准。第一个要简洁，因为你太复杂的话人就没必要理论。你比如说啊，中国怎么样，你就看中国所有人吧，他不用理论，是吧，简洁性是第一要求。
第二个又要能够什么解释，又有解释力。所以这两个我们寻找一个平衡，太简单的理论，它分析不了多少这个问题，啊，就是解释不了现实。但是太复杂的理论，它能解释现实，但也没多少用，啊。那么在这个基础上呢，我就做了一下一个扩展，就要做的理这两个具体的划分，我们能不能够把它扩展为？三个具体呢，是吧？哎，也可以扩展四个具体、五个具体，啊，像我们中国曾经有个分类，就把中国现有的人都分为九个阶层了，啊，但是我觉得分为三个主体，它就能满足那个简洁性和解释力两个啊，都做得比较好的。好，我们看我们三个具体的模型，那么三个具体的模型。我们就把这个一个社会，一个国家，它分为三类主体，一个是最强者，是少数强者，还有绝大多数的弱者，啊，但这里面这三个主体不是仅仅指个体，它可以什么？就个体进行联合，你比如说。有可能一个人他比较弱，但他家庭凝聚起来力量就比较强。有可能你像底层老百姓，他能力比较弱，但是他能够形成什么？我们说啊，形成工人阶级的政党，他可能就又凝聚起来又更强。所以他这个强弱啊，对于一个组织来讲，一个是人数的多少，第二个就是每个人的能力。第三个就是说它的这个凝聚力，也就我们刚才说的胶水，能不能把它合作起来？那么这个有三个举例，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政体啊，就得分成了三种政体。第一个政体是最强者与少数强者联合，是吧？这个。我把它定义叫贵族君主制。那么，贵族君主制，它就少数人自由，也是君主和贵族自由。当然，贵族君主制，也就是我们经常说的，指的是封建主义。但封建主义是有三种形态。我们这个历史学家一直争论，这个到底中国大一统的时候是不是封建主义？对吧？说不是，其实按我这个模型呢，其实都是它的表现形态不一样啊。第二种就是什么呢？少数强者联合这个绝大多数弱者，联合这个弱者来什么？来接制这个最强者啊，来接制强者。那么简单说就是什么？就资本家。联合选民来接制整个国家的政权，就是资本家与选民联合接制政权，这称为民主贵族制啊。这个实际可以实现简单多数人自由，也就是资本主义国家。资本主义国家，我们是叫自由民主法治的这个模式。那么第三类就是最强者联合绝大多数弱者来接制少数强者，这个可以称为民主君主制，由共产党领导人民接制资本家权贵，它是绝大多数人自由了啊，也就是我们的。社会主义，那么这里啊，我有必要说明了什么呢？这民主贵族制，就是我们也就是资本主义的，在前面分享就是上一次分享的，也就叫党争民主制。这个民主君主制，也就我们前面
分享的是党党民主制啊。那么有了这么一个三个矩阵模型呢，我们就能解释啊现有的各种政治的国家的情况，特别是什么？有了这一个三矩阵分析模型，我们就能够来区分资本主义和社会主义的民主，这两种不同的民主模式。因为原来的话，按照亚里士多德的分类里面，它民主只有一种模式，对吧？那资产阶级民主，因为它搞了几百年的，无论从理论都已经做得很完善了。他说他是民主的，你要你社会主义，你要不就打成了专制了吗？是吧？有了这个模型之后，我们就能分析啊，这个现有的各种政体。好，请下一个。我们现在呢，就来分析三种封建主义。第一种就封地建国的，就世袭的贵族制，比商周和西方的这个封建主义，我们商周时候的封建主义和西方的，一直到资产阶级革命之前的封建主义，基本上都是世袭的这种贵族制。那么这个世袭的贵族制呢，它慢慢的发展，就会贵族慢慢就一方的贵族就大了，他就会挑战什么？这个君主啊，所以他这个合作性呢是不大的。你们可以看历史啊，是吧？这中国后来这不是春秋战国吗？后来这个诸侯都挑战周王，是吧？那么西方的封建主义就更是突出了。在欧洲，你发现他几百个、几千个小王国，经常打仗，是吧？哎，一方觉得势力强了，他就跟另一方干一仗，他这个合作性比较差。那么，在我们中国的2000年的那个古文明呢，它采取一种封官建国的模式。封官建国，也就是我们经常说的。这叫我可以把它叫的是就是一种科举的贵族制啊，就他的这个官员啊，就通过科举考试来选取，他不是世袭的啊，他在的郡县制的方式，就一个人在那待一段时间，立马把你调走，这样就不会让你做大，这样一来整个的。它这个合作性就比较强了。那么合作性一强之后，是吧？它这个国家整个国家的力量就很强了，这样就形成了秦王汉武的广传的这个大一统。我们说这种中华古文明可以说是在科学革命之前最有效的一种啊，政治制度。那么新封建主义是什么呢？新封建主义就是在科学革命之后，也就是民主革命之后产生的，由一个党啊来主导的那种资本主义。比如说，因为它典型的是什么？最强者就一个党，要联合什么？资本家，然后来女扭本性。蒋介石的这个党国官僚主义就非常典型啊。那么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18大之前的一个阶段，有个权贵资本主义，就那段时间我们都是很担心的。我就举一个小例子，咱们就明白18大之前的权贵资本主义的性质。这是什么呢？在学术界，就在大学里面呢，居民大学有一个叫什么 EMBA 啊，
因为边我们这个一般这个私下说叫什么容易读的，那么边易嘛易的嘛，或者说是昂贵的，那么边是一个的本性啊，就是说你这个 MBA 要求不高，你都可以读啊，但是要出很多钱，它采取什么模式呢？三方勾结。你比如说，读 MBA 的官员是不用钱的，不要钱，你这个读 MBA，那钱由谁出呢？由这个读这个 MBA 的企业家来出，要这些设立 MBA 高校的这些教授们，也从中渔利，给他们发文凭。你们看，MBA。实际是典型的常规资本主义的模式，啊，这个如果走下去，那中国的社会主义性质就会发生变化，这实际就是一种新封建主义，啊，在中国长期的历史里面，因为官僚体制是非常强的，所以不可能有完全自由竞争的这个资本主义，它要么就是。封建主义，要么就是社会主义，啊，只有两种。好，我们进一步下去。现在我们再看看，经过科学革命之后，因为科学革命它就产生了工业革命、交通、教育，啊，它都跟上来了。这个时候就是啊，商业交易使得人们。就原来在那个封建主义里被这个统治的这些人觉醒，所以科学革命就导致了民主的革命啊。那么民主的革命，例如就是我们现在经常讲的叫自由民主，或者叫代议制民主，也可以或者说选举式民主，对吧？那么这一些。他现在冠上这个"民主"这个词，冠上"民主"的这个词，实际上是什么？是贵族制或者是寡头制啊？啊，像美国的麦迪逊，也就是联邦党文集的主要作者，和后来当了好像第四任总统吧。法国的政治家希耶瑟，他写了《论特权》啊，《论第三等级》。非常著名的，他们都根本上都不认为代议制就是民主制，所以代议制长期来讲它不叫民主制啊。这里我们就来看看，就是它为什么它不是民主制？就是我们现在民主，就是一谈民主，脸皮成雅典，实际雅典呢？大概有30万人，啊，真正意义上的完全就是说有选举权的公民，大概就有3万人。一个是首先这个国家的很小啊，对吧？30万人在我们中国那一个镇就有这么多人，对吧？另外，他能真有投票权的人就更少了，是吧？所以从雅典民主制，他那个时候就说我们只看那个3万人吧，他们就有色，就广场投票，啊，每个人都有权利，很多时候都采取什么抽签的方式，啊，这才是平等的，每个人都是地位相等。来是搞一个什么呢？到民主革命之后，就自然界民主革命之后。还搞了一个代议制，代议制就是说，你们这个不要决定这个政治事，你们选举有一部分人来决定这个事情。那么毫无疑问，经过竞选选出来的，不管是议员还是这个总统、首相，他都是能力很强的精英呢，是吧？只有像那种抽签式的，你才人才是平等的。
所以你这个代议制本身，它就已经是贵族制了，是贵族性。最初这代议制也不也后面没有民主两个词啊，是后来哈密尔顿，也就那个联邦这个党人文集的重要作者。代议制民主最后为什么现在成了大家都认为好像是唯一的普世的一种民主的模式呢？这是因为这个民主它与利己主义制度结合，也就是说民主为资本贵族制进行盖个章啊，它核心是这个。然后这样一来，你看它通过每年的通过或者四年或者五年的这个选举，它实际上实现是什么呢？最后是资本家统治，然后又能缓解什么老百姓对这个政治的不满意，说你不同意你投票嘛。只对我们说投票没有多大的作用，因为你那个一个两个党或者多个党，一言是什么，就是多个党都是精英的，只是稍微一个党偏一点平等，稍另外一个党稍微偏一点或者自由，是不是？或者偏这个地区偏那个地区，或者偏男性还偏女性，实际那实际是这个政治就变成了一种什么表演。但它确实它的优点是什么，就是这个你可以投票啊，感觉很是主人的这个样子，是吧？实际上是一个幻象啊。那么要谈的这个，我们就可以拿当年的这个法国革命呢，就法国大革命，当时实际上革命的话是资产阶级和底层老百姓联合推翻什么？推翻贵族和君主，是这么一个革命。现在问的是革命之后，我们现在通常是说的这个胜利的果实为什么会资产阶级这个夺取了，这个底层老百姓就为什么就被抛弃。这里面有就是有一本比较有名的书叫为平等密谋，当时被认为是有两个政治理念之争，一个叫平等主义者，另一个叫利己主义者。利己主义者实际我们也可以说现在可以说叫资本主义者啊，资产阶级，就是在这两者之间的竞争里面啊，就自由就是说那个资产阶级者就这个夺取了这个主导权啊。所以为平等密谋的这一些人，你像领头的就巴贝夫啊，就被这个杀掉了。所以整个就法国革命最后就有资产阶级的主导，但是这个主导的时候他肯定也要照顾到什么，这是底层老百姓的这个，你不能是完全无视，所以就采取了一种代议制民主的这么一个模式啊。代议制民主的核心不在民主，核心在代议。代议的核心是什么？是资本贵族。民主它本来是通往平等大道的，因为民主是所有是强调所有民类做主，是吧？它是为穷人服务的，本来民主是为穷人服务的。代议制民主它很巧妙，它是把通过投票的方式，好像有平等投票权，把贵族的这么一个就是不是通往平等，是通往自由的，采取一种民主的方式给他盖个章啊。这时候实际在法国革命大革命的时候，
就已经有两种，就我们刚才说的，一个是叫利己主义者，就偏自由的资本主义；另外就偏民主的社会主义之争。但是偏自由的资本主义战胜了偏平等的社会主义，并且通过代议制民主的方式为这个资本主义制度进行了盖章。那马克思呢？他实际也就基于法国大革命的这一个，当时的这个实践吧，他们这个历史啊，就提出了一个概念，叫人类解放的概念。他认为资产阶级革命只实现了政治解放，并没有实现人类解放，这是什么意思呢？政治解放，这是因为原来的封建主义的这个社会呀，它是一种等级合作模式，就是每个人他都是有身份的，是属于某个等级的，而在这个等级里面，你是不能够超越的，没有自由的，贵族是永远是贵族，平民永远是平民，是吧？官员他只是后来是官员，他是这么一种等级式的人民自由。那么政治解放就实现了一个大的转折点，就使得我们每个人他是有自由的，他这个自由后来就变成什么呢？就每个人你是自由的。我们经常就有一个在法学界有一句著名的话，就有法学家梅因说的，而迄今为止，一切社会的进步运动是从身份到契约的运动。那么，身份就是等级制的一个特征，契约就自由签约，是吧？你有自由，你不是限制于你的家庭、你的国家。你可以全世界跑，是吧？但是这个政治解放，它确实是个巨大的进步，但是它的问题什么？只能够让那种有能力的人，在这个社会中取主导地位。你比如资本，最核心的有两个资本，一是物质资本。经常有人说你可以，对吧？你是自由的。但我说，我知道哪个地方的房子买了就可以增值啊，是吧？就可以发大财呀。但是我没有钱去买，我也没有关系去贷款呀。你说你给我那种自由有什么用呢？另外就是智力方面的差别，有的人生下来他就笨，有的生下来就聪明，也要通过这个教育。又把这种人的智力差别又进行拉开了。你说你可以自由去思考啊，但有的思考能力就弱，有的思考能力就强啊。所以结果，政治解放之后，实际上就由资产者，不管是物质资本还是智力资本，主导这个社会，这就是资本主义社会。马克思提出就是政治解放确实人类的一个巨大的进步，但是仅仅有政治解放是不够的，我们要实现人类的解放，就要使得每一个人他是自由平等，这才是人类前进的方向啊！这就是我们在前面说的，是让人民自由，人民他是绝大多数人。按我的概念就是，能够共同自由，而不只是少部分人的自由。就这样，但是人民民主，就是人民的，就是社会主义这个道路走的时候曾经走了一个极端，走什么极端呢？就是他把资本主义
他进行否定了，就是人民民主法治，他对自由民主法治，他曾经是否定性的，哎，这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误区，因为人民民主的法治，它应该是对于已有的人类的探索出来的自由民主法治，它应该是一个超越性，应该比它更高，而不是否定性的。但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前面也说过，因为马克思主义的理论里面，它只有无产阶级专政，它的理论里面没有社会主义这么一个独立的国家形态啊。那无产阶级专政就直接就进共产主义了，一了百了，全部给解决了。现实里面啊，现实社会这是不可能的，是吧？因为他没有想到人现实中的人的差别啊，那这个就是说，从社会主义到资本到共产主义是个长期漫长的过程。这个我相信，只要有一点生活阅历的人啊，特别是社会主义的这个实践呢，应该会得出这么一个结论啊。所以我觉得人民民主法治，它应该对自由民主法治的一个超越，也不是否定。你比如说，人就当时社会主义国家在选择经济模式的时候，它就有一个禁锢了。因为马克思《资本论》里面，它没有区分市场经济和资本主义，啊，他就把市场经济就当成资本主义。市场经济和资本主义的这个区别啊，我看到的是这个布罗代尔在他那三卷本的资本主义的历史的一个考察，这个里面啊说得很清楚，市场经济它跟资本主义是两种不同的经济形态。市场经济就是人们自由进行交换的啊，这是一种经济的合作模式。但资本主义是什么呢？是由资本家来控制市场经济，实际是寡头控制啊自由竞争的这一种经济。所以最后是由这个寡头，就资本家来主导的一种国家模式。所以我们人民民主法治肯定是要吸收市场经济。我认为任何反对市场经济的人，他都不能够认识到市场经济是个体的人在经济层面上的一个合作。因为市场经济的合作可以是一种从深度和广度能够把每个人的聪明才智都发挥出来的这么一个模式。反对这个的人，说实话，我一般是不跟这种人进行交流啊。如果说原来这个是吧，马克思理论没有这个，曾经有这样的想法的人啊，我还能理解。一个经过了中国的这个改革开放40年。一个还反对这个市场经济的，那就不用跟他就道不同不相为谋。但市场经济它本身的这个缺陷，我们也要认识到。一个任由它自由的去进行交易，啊，任由这种自由的这种分配也是有问题的。这个我们就是因为我原来是研究法律经济学的。啊，可以讲很多，但今天不是我们重点。我简单说，就是社会主义，它是要有一种公权力。这个公权力就是共产党领导的，啊，能够对市场经济的弱点进行一个什么调节，啊，这个特别是市场经济里面的宏观调控的。还有计划经济色彩的这部分，在现代社会，已经
有重大突破。原来我们就说，为什么只搞市场经济，不能有一点计划啊？那是哈耶克的著名观点，就是这样啊。哎，这个观点现在站不住脚了。现在我们的大数据啊，人工智能可以使得我们就是一个，就从国家层面对整个市场经济进行有效调控啊。所以，中国的经济为什么发展这么迅猛啊？实际是充分利用了我们经常说的叫做让市场起一个决定性作用，同时又更好的来发挥政府的这个功能。所以这个经济市场经就是经济模式，在人民民主法治啊，中国已经走过的这个道路里面已经解决得很好了，只不过它要从这个规范层面把它。